好好好，来来、哦、好好来，再一次，再一次，再一次哈、哦。等一下哦，等一下哦。好，好好。哇，画风一转、哦，哇，好漂亮哦！天哪，真的耶！哎、欸，是温泉区吗？哇，好刺激啊！哇哦哦，天哪，哦天哪！哇哇哇哇哇哇！这个是哇！天哪！新的新武器！哎、欸，新武器真的铁牌武器出来了！哇哇！是饭团的，不是？啊，饭团的饭团饭团寿司出来了，饭团寿司出来了！这个是新的武器耶、欸！全新的枪种，全新枪种哎、欸！啊，这个滚！啊，是 Nova 跟那个青那个铁牌青格啊，这个。哦，那我啊，对对对对对对对，哦，狙，哎，这是新的狙吧？这是新的狙吧？哎，这也是不是新的？哎，好像竹狙，哎，哇哇哇！有不同段数，哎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哇！哇，新地图，这应该就是之前说要更新的一代地图，上新地区的，是一代地图，一代地图，对对对对。X 解禁，好，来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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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，Nice Nice。太久的 X。期待九的叉要来了，狙好可以射三发哎！哇塞，哇塞，哇塞，这个地图感觉哇！哇，战绩，这个高高低低不错，都爬回来了。哦，来来来来来来，有有，对对对对对，战绩领先。为什么瑞塔看得比我还快？因为我觉得没有，我是第二看。哦，是打工吗？哦，那个龟大型龟跑龟跑龟跑大型龟跑。哦，有一些旧衣服回来了。嘟嘟嘟嘟嘟嘟！哎，有新衣服，有新衣服，有新衣服！哦，哇，来了来了来了！我感觉很难哎，感觉感觉对，因为地图，对，因为地图，感觉哇，这个涨潮还涨成这个样子，好远啊！哇哇，很敢，哇，好大只！哇 ，Big Round 姐姐。哇哇哇哇哇哇哇！哇，好期待、哦、！Chill Season 12月1号哎、欸，哇，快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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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剩一个月，剩一个月，倒数一个月，快了快了，可以倒数，可以倒数，可以倒数，可以了，好，可以了，国防部速开一波！哇很赞哎、欸，全新的服装，全新的地图，全新的赛制，赞赞赞，这个很赞，这个很赞，可以赞赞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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赞。哇，这个很赞！哇，我、哦、好期待新地图的、啊，而且新武器很让人期待，新地图武器很兴奋的，而且是全新系统的武器。对对对对，有新枪种哎。哦，对，那个狙击可以续好，可以射三次。这游乐园这游乐园是可以进去的吗？可以在、哎、有花园满呢，它墙壁上有一排花园满。好可爱哦！哎、欸，好可爱哦！哎、欸，可是我觉得怎么觉得地图感觉更复杂的感觉、啊？我觉得这个地图会比较好一点，会比较好一点。佐佐是一代粪土哦，就没有啦。我刚看就是那个啊，就是另类停车场啊，就是另类停车场啊。对，它蓄满可以射三，可以连揪三下、欸。哇，揪三下哎、欸！救命啊！刚刚还有一个新枪，不太知道它的就是有什么特色。你说很像寿司那个，对不对？对，看不太懂。感觉应该是顶尖，会不会是顶尖、啊？我觉得是寿司跟顶尖中间的那一种中射程。假的，这个，怎么感觉有点玄武、啊欸？它后面的墨水罐的大小是一般寿司的大小，可是从对对对，前面又多了一个，可是它好像也没有特别表现出来。来，你看一下，你看它的射程好像是比寿司还要再长一点。哎、欸，还是、哦、我跟你讲，也有一个可能，它说不定就只是寿司别住而已。只是长不一样，换一个很潮很对，他只是长一个不一样的，他是寿司，其实也是有可能的，其实是有可能的。子弹是不是他子弹会转弯，还是视角的关系啊？没有没有没有转弯，没有转弯，延迟了。任天堂，没有、啊，任天堂觉得，啊、任天堂觉得，哎、欸，等一下，他对枪的人是寿司，可是寿司射不到他。对，没有，那就是寿司他有点太低了啦，他有点太低了啦、哦，那个故意做出来的啊，故意秀的啦。哎、欸，这个滚筒也长得好奇怪、哦。对对对，也不太一样。不知道是不是全新的滚筒？铅笔耶！是因为他的把，你看他握把是那个，哎、欸欸欸，没有没有，是五个啦，蓄满 是五次啦！救命哦！哇，这个哎、欸，这个就变成是超级竹狙哎，他就超级竹狙啊、欸！我觉得这很，可是他一发不知道，可能我在猜一发会不会就是大概、啊、一发是不是射不死？哎、欸，可是我感觉一发射两下啊，两雀两雀啦，两雀两雀，那就是枪。哇，可是这也很难哎，因为、欸、很可怕啊，竹狙也是要两雀啊。那个是不是
哦，那好像是一种彩色笔的样子。对对对，就是那种。嗯。可是我觉得看起来比较像是铅，就是那种二 B 铅笔啊，铅笔啊，二 B 铅笔那种，要要 HB 什么的。对对对，哇，画风突变，好期待哦。哦，不错不错，就感觉会多很多新的服装什么的感觉会出来哦。对对对 对, 對、哦，我已经有看到一些二代的服装了。嗯。他这个很聪明哎，在这个时候出来刚好。对啊，在这种时候非常聪明。太会了吧，任天堂！太会太会了。你说在我们玩女鬼桥之后？对啊。就都各式各样的，都是都是。对啊。哦，这样哦。也蛮期待这个的，这个看起来跟这个我会很期待哎，因为就是对，这他那个二代的图，然后这些不一样的东西的感觉，涨潮退潮，你是不是也还要绕下面去打哪里？难度感觉有大增哦。哎，而且下面那个旋转的场，对对对，就是旋转的那个，他那个这样子太难了吧？哇！而且可以合理推测之后，其他地图也会这个样子。我觉得会，这个一定会。好期待哦！救命！哇，很赞很赞！哎，超多新武器，救命哦！三把三种，赞赞赞！大跑会不会整场都会在卡？就希望他，希望你这个更新的时候，这个线路的部分，也就是还有这个吊针，这个麻烦一下哈。对，还有那个配对，哎，对配对哈。结果改成双脚配做配对，原本单脚做，现在改成做双脚做。感谢冰块的及时，真的哎，感谢冰块画风真的急转直下，真的哇，真的是太有趣了。今天真的是哎呦喂啊！我的标题要改成《女鬼桥开魂录 feat 任天堂》记任天堂斯普拉顿三2022试听会。没有没有，你们直接把这一段剪下来，我会把这段剪下来，我会把就好了。对，而且。我刚本来想说，我今天设定，我看我那个后台影格，他好像写什么有什么问题，我想，哎，会不会是因为我在录影，然后我想，那我先把它关掉好了，就刚好来这一出，完全没录到，等一下又要下载。你可以去百八那边剪啊。可以啊，可以啊，我可以剪我们的声音就好了。可以。哦，很赞哎，好哟，好好好，好开心，各位感谢各位，感谢，谢谢，大满足，好的哦，拜拜拜拜，好的，拜拜拜拜。